天呐，姐妹们，我今天又搞了新花样，这个锡纸鸡胸肉真的太好吃了，不用一滴水和油，关键是还不用洗锅，这个比例你们快记好，这样腌制出来的鸡胸肉一点也不柴哦，用的都是一些基础的调料，做法真的超级简单，把锡纸放进平底锅，然后加入洋葱、金针菇和一些娃娃菜，也可以放一些你爱吃的菜，最后铺上腌制好的鸡胸肉，撒上小米辣，中小火盖盖焖15分钟，天呐，开盖真的香味扑鼻。抖音